植艺馆，位于三芝的佛朗明哥社区。是一间由手工创作而成的日租型民宿，慵懒享受着浩瀚的海洋。宽阔的生活空间，自由自在，大口呼吸，可以在这里发呆、看海、用餐、品茗、赏星星、聊八卦，享受这片刻的美好时光。柜台上有美丽的手工创作及干燥花，长廊墙上的摆设及主人收藏的布偶，可以细细欣赏我们每一件手创的作品与墙面。走进房间，你会发现每个房间都有不同的墙面彩绘，图案童趣可爱，色彩搭配得融洽温馨。浴室折彩，干湿分离，有浴缸可以泡澡，还提供沐浴剂。墙面的马赛克图案都是主人一片片 DIY 粘贴设计的哦。
木质艺馆是在佛朗明哥社区内，也因此社区内有卡拉 OK 提供，不过这要先跟主人预约，